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，很高兴又可以跟大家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，配得一切的赞美，万物都来赞美他。我们一起从座位上起立，大声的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。我们一起大声唱。月亮星星来赞美，太阳日和流星来赞美耶和华。大山小山都要来赞美，太阳月亮星星来赞美，万物要歌唱，起来赞美耶和华。哈利路亚，我要唱，哈利路亚，我要跳，哈利路亚。喜乐的诗歌，我要专心专心敬拜他，我要欢呼欢呼赞美他，将我每一天化作喜乐的诗歌。哈利路亚，我要唱，哈利路亚，我要跳，哈利路亚，我要大声欢呼赞美。我要唱，哈利路亚，我要跳，哈利路亚，我要大声欢呼赞美。哈利路亚，我一起唱，哈利路亚，我要唱，哈利路亚，我要跳，哈利路亚，我要大声欢呼赞美。哈利路亚，我要唱。亲爱的主，谢谢你拣选我们，主，谢谢你拣选我们成为你的儿女。主，你是圣洁的，所以你也呼召我们成为圣洁。主，愿我们更多来靠近你的心意。主，愿我们真的能够来与你连结。主，你的圣灵现在此刻就进入到我们的心里面，主，开我们的心，开我们的耳，好像我们能够听见神你的声音。主，愿我们从我们自己的宝座上下来，主，愿你单单的让我们来单单的仰望你，单单的来敬拜你。主，求你复兴我心中的圣洁，为了造清洁的心，使我重新有真挚的灵。主，求你复兴我心中的圣洁，将我
将身体献上，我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。我将生命献上，为你而活，为你呼吸。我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，一生传扬基督的生命。亲爱的主，在今天的早晨，我们要用这首诗歌来回应你。主，因为你已经为我们一次献上，永远献上，你用生命买赎回我们，如今我们也要为你而活。主，求你再一次的复兴我们。主，求你复兴我心中的圣洁，为我造清洁的心，使我重新有正直的灵。将手按在心上，对主来唱。求你复兴我，主，求你复兴我们心中的圣洁。主，求你将我们分别为圣，做你尊贵荣耀的器皿。我将身体献上，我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。我将生命献上，为你而活，为你呼吸。我将生命献上给你，耶稣。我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，一生传扬基督的生命。我将身体献上，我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一生做你圣洁的器主，是的，这是我们的祷告。我将生命献上，为你而活，为你呼吸。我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，一生传扬基督的生命。我需要有你，耶稣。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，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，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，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。主，求你保守我的心，我的意念，使我能够遵行你旨意。我愿将你话语深藏在我心，做路上的光，成为我脚前的灯。主，求你坚固我身心，我的力量，使我得以勇敢
前行。因我知道有时我仍会软弱，求你带领我，使我不会再退缩。我何等需要你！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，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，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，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。父神，我们何等的需要你！主，你知道我们的软弱，你知道我们的渺小。主，求你坚固我们的信心。主，求你加添我们力量，让我们能够来与你同行。主，求你坚固我信心，我的力量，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。因我知道有时我仍会软弱，求你带领我，使我不会再退缩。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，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，让我成为你喜悦的人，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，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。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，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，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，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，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。亲爱的天父，主，这是我们的祷告。主，这也是我们的所愿。主，愿我们真的可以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单单的注视你，单单的爱慕你。主，你挪去那些不属乎你的心思意念。主，你帮助我们与你的眼光来对齐。主，让我们真的是用你的眼光来看自己是合乎中道的。主，我们也能够用你的眼光来爱人。主，知道我们自己何等的渺小，何等的不足。主，但靠着你加添给我们的力量，我们凡事都能。主，真的求你每一天每一天更新我们。主，你复兴我们心中的圣洁。主，因为你呼召我们成为圣洁。主，我们真的永远都没办法来像你一样，但主，求你帮助我们能够更靠近你，更靠近你。主，愿你的圣灵亲自的对我们来说话。主，你让我们成为合你心意的儿女。主，你让我们成为你圣洁宝贵的器皿。主，那宝贝是留存在我们的心里面。主，你除去我们心里面的污秽。主，让圣洁进入到我们的心里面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赞美你。孩子祷告不完全，我们要用你所教导我们的主导文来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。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